今天介绍的玩具是绚丽声光仙女魔法棒。那这款呢，它的造型呢是非常浪漫梦幻的魔法棒玩具哦，小女生会非常的喜欢。那它有3个款式可以挑选：月亮宝石、钻石皇冠、爱心皇冠。那它上面的水钻的颜色，以及它配件的颜色，还有它魔法棒手把的颜色，全部都是随机出货的哦。介绍一下玩具的外盒。那我们看一下这3款呢，它的包装呢略有不同，颜色呢也有些不同哦。那这分别呢3款不同的造型呢，它的开创里面可以看到它的配件颜色。那每一款呢都有写说适合年龄呢是3岁以上的小朋友。那它的背面呢是模拟的情境图。那侧面的部分呢，也有它的功能解说。介绍一下玩具细节。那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魔法棒呢，是爱心皇冠的款式。那它使用的材质呢，是高级 ABS 塑料制造的哦。它下方这里呢，有小雕花的设计，非常漂亮。那上方这边呢，是爱心形状。那中间这边白色的椭圆形呢，按下按钮接上电池之后呢，它会散发出彩色的光芒。中间这个呢是漂亮的水钻设计哦。那我们这边呢，我们是选它的造型的款式。那它的颜色的话，随机出货，可能还会有另外一种颜色，是像是这样子蓝色的哦。第2款介绍的是月亮宝石。那上方这个呢是大大的月丸造型呢，非常的可爱。中间的圆形宝石呢会散发出彩色的光芒哦。那下方这里呢是它的蝴蝶结以及漂亮的水钻设计。那握把部分呢一样有小雕花哦。那这款呢它的颜色呢也是随机出货的。那分别呢可能会有粉红色，或是紫色握把，以及蓝色。那这几款呢，全部都是随机出货的哦。第3个是钻石皇冠。那这个钻石呢，它上面的颜色呢，像红宝石一样，非常漂亮。那前方呢，还有一个小皇冠的设计。那下方这边呢，是蝴蝶结以及漂亮的水钻。那中间这个呢，是它的钻石。那这边呢是会散发出彩色的光芒哦。那握把部分是白色的，那也有一些雕花的设计。那这款呢，它也有随机出货的颜色。那另外一款呢，它可能是它的握把的颜色，或是它配件的颜色会略有不同哦。那我们将魔法棒呢翻到后面呢，它这里呢是电池盒。那这里有螺丝呢，记得先把它解开。打开之后呢，可以看到这里需要装入2颗4号电池。那请使用全新的钛锌电池，请勿使用碱性电池哦。那碱性电池呢，因为它电压过高，容易将玩具弄坏。那我们这边呢的电池呢是需要另外购买的哦。如果电力不够的话呢，请更换新的电池。装好之后，我们再把盖子盖回去，那螺丝呢再锁回去。那我们现在把3款呢都装好电池之后，我们来示范一下它的声光的效果。那我们就直接按上这个中间的圆形呢，就是它的开关键。那我们就仔细看一下中间的部分哦。那它的喇叭呢在后方，所以这边会发出声音。那它这种呢，它只有3种的音效，所以它就是这样子随机切换呢就会播放。它的颜色呢是非常漂亮的哦。那我们另外示范呢，第2个呢是月亮宝石。那一样按下中间，那这边呢就会闪烁光芒。非常的漂亮。它最后一个呢是钻石皇冠。它的钻石呢也会发出7彩的光芒。
那基本上呢，这3支它的音效跟灯光呢是差不多的哦。这款仙女魔法棒呢，造型非常的漂亮，多款的造型呢，还有精致的声光效果，可以搭配其他的梳妆小配件一起玩哦。那我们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。